三分甜，尝一口，暗恋微酸。杨佑宁，我有话想对你说，我喜欢你。十分甜，糖分超标，从杯底起腻。其实我从来就没有想过你会喜欢我。你们俩干嘛呢？姐姐脖子吧，这两天不太舒服。只有五分甜，才是恰恰好，初恋的回甘。从小到大，我都是一个胆小怯懦的人。这个送。但是因为喜欢你，我开始改变自己。谢谢你。初恋那件小事儿，即将播出。